大家好，龙年转运每日一卦，今天我们继续来卦这个数字，看一下今天怎么样。第一个38，没有75，好像也没有。没有，今天不会这么衰吧？89，没有。嘿，今天不行，连续挂了三个都没有。54。这个终于有了，算是打开了，看看下一个怎么样。45，有点意思，45也有，只有一个。86有，嘿，这连续三个都有了。看看第三排，11有。40有，还有两个，51也有。哎，还有一个，2个51。应该没了，就两个。最后四个数字，看一下。35有。就只有那么一个，来看一下接下来。65有。87有，好像就一个。最后一个正常的数字，39没有。来看一下乘两倍的号码，58没有。确认一下，没有。第二个44没有。最后一个号码乘5倍的，我们来看一下，
49，49，没有。好了，这一张报废，拜拜，明天见。